带大家一起来看看这张液晶屏，这是一台海信42寸电视用的。我们首先来看一下液晶屏的品牌，从逻辑板上面可以看出来了，韩国产 LG 屏。这张屏最终结果就是宣布报废。我们先从右半边来谈一下，右半边就是满屏的彩色出现。我先把上屏线重新连接一下。第一个模组对应区域能够显示，不过下半部分有横线干扰，这个是外侧驱动电路的问题，能修好的把握不是太大。这个模组很明显的已经坏了。然后我们再转过来看看左半边，这台电视几个月以前修过，当时是左边的外供电短路就直接没用，这次送过来呢，就发现整张模组全部烧坏了。烧坏的原因就是从液晶屏上面滴水到模组上面，引起碰电。现在玻璃上面的导电层已经被严重腐蚀，把模组换上去起不了什么作用。因为这个模组上面它本身是有电路的，我们用导电胶把它和玻璃之间绑定以后，还要通过玻璃上面的导电层才能够把信号输入液晶屏里面。玻璃上面被腐蚀的导电层可能大家看不见，因为这个电路太细，需要用显微镜。我把它转到显微镜上面让大家看看。我们现在就很清楚的在显示屏上看见玻璃上面的电路，这个密度很大的，就是灰色的这个细线。我们把被腐蚀的地方找出来，慢慢的移动摄像头。上面这些白点是那个石英条上面没有清洗干净的残胶，被腐蚀的地方出来了，就是白色这个地方，差不多有10几根线吧。像这个区域，模组上面的信号就不能导进液晶屏里面。如果把模组换上去，液晶屏工作以后，屏幕上面至少要出现3厘米以上的区域没有出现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束带，所以这张液晶屏就宣布报废。因为修出这样的效果，用户肯定是不能接受的。谢谢大家收看。